我关心来自嘉义市的消息，这是高雄幼儿园为庆祝创园69周年，以及着母亲节相关的文艺活动，让小朋友做表演，也来向妈妈表示感谢。高雄幼儿园庆祝创园69周年，举办母亲节以及文化风铃活动，切鸡蛋糕，祝贺高雄幼儿园69岁生日快乐！毕业的学长者以及园内幼儿园来做才艺展演。同时有琉璃秀的制作表演，以及母亲节爱的嘉年华，而且来举办着亲子创意造型招秀，以及妈妈谢谢你母亲节庆祝活动。吴凤幼儿园的历史当中，我们给孩子一个最好的环境，然后来带领着我们孩子走向未来。我们今天的庆祝活动安排了一系列的爱的嘉年华活动，除了有校友回娘家，还有园内幼儿的展演活动之外呢，我们呢还结合了社区举办了文艺芳龄和健康筛检的活动。我们希望透过和健康社区的合作，来带给社区的民众呢，大家都有个健康快乐的生活。还有呢，我们的小朋友，我们每一个家庭，大家都能够幸福快乐。庆祝周年庆也结合着社区举办文艺芳龄活动。卫生福利部嘉义医院来进行健康体检，除了将幼儿园的艺文活动带入社区，也关注到社区民众的健康，达到敦亲睦邻，促进社区融合的成果。谢谢新闻蔡明东嘉义市采访报道。